各位朋友，大家早！今天是2026年5月18日，星期一，欢迎来到早晨8分钟，管理基金好轻松。汇集全球投资讯息，聚焦价格细微变化。早晨8分钟，管理基金好轻松。第一阶段，让我们快速了解昨日重要财经讯息。第一部分，我们来关心美债与全球股市，重点聚焦在联准会的人事变动，还有目前的中东局势。最近联准会内部正在经历一场大风吹，大家应该有注意到，为了避免现任主席任期届满后唱空成绩，理事会已经先任命鲍尔来担任临时主席了。那为什么新主席华许会延后上任呢？主要原因是他现在卡在必须先出脱高达1.3亿美元的私人资产，加上白宫那边还有最后的文书程序要跑。不过市场预期华许最快下周就会正式走马上任，一来就要直接面对6月的货币政策会议了。这画面其实挺有既视感的，就好像是你公司里的旧主管明明任期已经满了，但新主管还在人资那边填一堆报到表办手续。为了不让办公室天下大乱，旧主管只好先留下来帮忙代班看假。这次鲍威尔短暂留任，说白了也是为了让政策能够无缝接轨啦。这个过渡期的关键职位就叫做临时主席。那么针对美债基金，我们帮大家做个小总结，请密切盯紧华许出脱资产的进度，只要一切顺利，没有恶化，美债的波动绝对都在可控范围内。但要是手续一拖再拖，出现了政策空窗期，那就很有可能会引发债券市场的短线震荡哦。接下来把镜头转到中东，川普最近可是放狠话咯，扬言随时可以在2天内彻底瘫痪伊朗的基础建设，而伊朗外长这边也不甘示弱，直接表明因为美方一直释放矛盾的讯号，他们对美国已经毫无信任可言，导致谈判整个停摆。现在双方为了一个霍尔木兹海峡的控制权各执一词，争端明显有升级的趋势。说真的，这种国际局势就像是两个早就结缘已深的邻居，迫于社区主委的面子才勉强停战。但其实双方的拳头都握得死紧的，随时都有可能因为对方的一句话、1秒钟有立刻动手打起来。这停火关系真的非常脆弱。这次冲突的核心就在于霍尔木兹海峡共管争议。针对全球股票型基金的小总结是，我们必须高度关注美伊双方会不会重启实质谈判，还有海峡的商船能不能顺利通行。如果情况没恶化，股市波动就相对安稳。但万一冲突真的升级，全球股票型基金肯定会面临非常深度的修正压力。好的，进入第二部分，来看看亚洲股市动态。焦点放在中美贸易的最新进展，以及南韩的大罢工危机。先来看个超级重量级的好消息，川普跟习近平竟然进行了长达近9小时的马拉松式会晤，双方还同意要建构中美建设性战略稳定关系。最实质的进展是，他们成立了贸易与投资理事会，准备在对等竞税的框架下大幅扩大双向贸易。而且，习近平也预计今年秋天就会回访美国哦。这对市场来说真的是个超大红包诶！想象一下，两个冷战超久的超级大客户，终于愿意坐下来好好讲话，还握手签下了一份巨大的减税合约。这绝对会让下游工厂的订单瞬间接到手软，也为全球经贸环境注入了一剂强心针。这个大利多就是建立在所谓的对等降水框架之上。那么针对中国股票型基金的小总结是，大家后续要紧盯这个理事会的运作细节，只要经贸合作顺利推进，没有再出什么意外，中国股票型基金非常有希望迎来一波强劲的结构性估值修复。看完了好消息，来看看南韩这边的危机。三星电子工会因为奖金谈不拢，直接宣告从5月21号开始要发动长达18天的大罢工。这可是牵扯到高达4.1万名员工啊，预估会造成40万亿韩元的惊人经济损失。南韩政府现在真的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正在考虑要不要强制介入。
为什么政府会这么紧张？因为半导体的生产是绝对不能中断的。这就像是一间超级大的中央厨房，如果总厨师们突然集体罢工走人，烘焙烤箱一中途熄火，里面那些超级昂贵的食材就会瞬间全毁，只能全部报废倒进垃圾桶，这损失是完全无法挽回的。这时候能救命的关键就是南韩政府的紧急调整权了。针对韩国股票型基金的小总结，请大家密切留意5月21号之前，政府会不会真的动用这一项权力来强制终止罢工。如果劳资能重回谈判桌，那还好，但如果罢工真的发生，而且灾情扩大，韩股绝对会面临非常沉重的抛售卖压。第3部分，我们要聊聊农产品与通膨，来关心一下超级圣婴现象所带来的供应链压缩危机。大家要注意咯，气候异常真的会默默吃掉你的钱包。巴克莱银行最新发出强烈警告，2026年的超级圣婴极端天候恐怕会让全球经济损失高达3.9兆美元。看看现在，西非干旱、印度缺雨，已经严重威胁到农产品产量，再加上秘鲁的池鱼配合大减，饲料成本也跟着水涨潮高。这可是实打实的供应端减产，预计明年初就会引爆非常强烈的通膨压力。这种预期心理，台湾的朋友一定超有感。就像气象局才刚报个海上台风警报，政府连台风假都还没宣布，菜市场的菜价就已经先涨上天了。现在圣婴预期让原本就不多的农产库存变得更吃紧。要是天气真的继续恶化，以后你买的巧克力或是家里用的食用油，绝对都会变得非常昂贵。这背后的罪魁祸首就是超级圣婴。针对农产品基金的小总结是，请大家紧盯西非跟东南亚的降雨状况。目前供应端已经很紧绷了，如果天气没恶化，价格就是维持高档震荡，但万一灾情真的升级了，农产品基金绝对非有机会迎来一波爆发性的大涨。最后进入第4部分，宏观数据与结语，带大家掌握价格转折的关键时机点。首先，研判昨日 CNN 牛熊指标后，我们看到分数从66降到了63，这代表虽然整体市场气氛还是偏向乐观，但那种极度贪婪的情绪已经开始有些降温退烧了。在报告宏观因素，美国10年公债殖利率的收盘价为 4.595， 短期呈现上涨趋势。美元指数收在 99.28， 同样是上涨趋势。黄金现货收在 4541.2， 短期为下跌趋势。而西德州原油的收盘价来到 105.66， 也是维持上涨趋势。想了解更多详情，请登录 VIS 系统查询。看到这些宏观数据的变化，手上有持股或基金部位的朋友们千万要留意了，请立刻登入 VIS 系统去做个详细的判断，检视一下自己的投资组合是不是有需要马上做出减码的考量。面对瞬息万变的市场，您的基金部位准备好迎接今天的价格转折了吗？请记得每天准时观看早晨8分钟，观看 VS 团队为您准备的财经早餐就好。我们下周见。